前面那个就是我的车。法国标志，这车最难修了。先看一下喇叭会不会响，启动试一下。师傅，我们把它推到前面桥上那里，凉快一点。好，就停这里吧，看一下会不会点火。这个就是点火线圈，这个就是点火线圈，它的设计有点反人类，然后换一个，4个全部都得换。然后把4个火花塞插进去，看一下会不会点火。师傅，你去帮忙发动一下。1缸、2缸、3缸、4缸，还好都会点火，只要会点火，这种问题都比较好修。然后把汽油管拔掉，看一下会不会出油。师傅，你再去帮忙发动一下。好的，好的。你们看，那里有个人在那里睡觉，那里也有一个。